大家好，欢迎来到常说美，我是常老师。接着讲榜上有名的高排名美国大学系列。上一次呢，我们讲了为什么在选校、在招工方面，名校是非常重要的。那么确实呢，有18所美国顶尖的名校在世界5大排行榜都有上榜。那在详细谈这些学校之前呢，我先给大家讲一下世界5大大学排行榜都是什么，它们有什么共性，有什么个性。那除了这5大榜单之外，还有什么榜单或者工具可以作为选择大学的依据？好，首先这5大榜单是谁呢？一个是美国新闻周刊的全球大学排行榜，一个呢是《泰晤士时报》的排行榜，也叫 THE 排行榜，一个是 QS 的排行榜，一个是世界大学学术排名排行榜，也叫上海排名，第5个是世界大学排名中心的排名，也叫中东排名。那么这5个榜单呢，它的共性都是得到了普遍的认可，都是非常有声誉的。那么它们呢有不同的评分标准，待会儿呢我会详细来讲。那除了5大榜单，那还有什么工具呢？一个呢是我做了一个5大榜单上榜的学校它的平均排名，比如说这个学校在这个榜单里排了20名，那个学校那个榜单排了28名，另外一个榜单排了50名，这5个榜单的平均数。平均排名呢还是蛮能说明问题的。另外一个评估名校的榜单是所有榜单当中的祖爷爷，是美国新闻和世界周刊的美国全国大学排名。这个榜单是历史最悠久也最权威的评估美国大学的榜单。那上面有这6张榜单，而且每张榜单都不一样。那么我们怎么来做一个均衡呢？我和同事呢就又制作了2张榜单，一个是后人每本均衡排名。这个榜单呢，就是把新闻周刊的全国排名的多年的历史的排名加权来平均出了一个没有重复的这么一个排名，是选择每本用的。所以选择每本呢，它的基础就是新闻周刊的全国榜单。另外一个呢是选择美元用的后人美研均衡排名。那在这里边呢，它其实是综合了5大榜单还有新闻周刊的排名的榜单。所以呢，你就只看这一个榜单就可以了，不必去把5个榜单都研究清楚。另外，评估一个学校好坏呢，还包括这个学校是不是 AAU， 就是美国大学联盟，就相当于美国的985双一流这样的一个联盟。再有呢，学校的校基金的数目，这个学校有钱没有钱，还有平均在每一个学生头上的数目。比如说有的学校，比如像德州大学系统，它的校基金非常多，但是它一共有20多万学生，平均到每个学生的头上呢就不多。另外呢是建校时间，建校时间呢大致说明了学校的历史上的名誉度，但也不一定，有的学校建校时间长，但后来呢败落了。也有人呢说，我愿意呢用学校的预算来做一个评估标准，这个我并不太赞同，因为呢在很多的学校呢，它比如有校办的企业呀、校办的医院呀，那这些花销很大，那这些的花销呢其实和大学的教学呢关系不大。好，那我们下面具体来说一下世界大学这5张排行榜。首先，他们有一个共性啊，就是他们都是讨论的国际排名。在国际排名方面呢，学校和学校之间的讨论呢，就很难用教学或者学校的个性来讨论，你呢就只能用它的共性。那共性是什么呢？其实就是看学校的产出，是包括校友的产出、科研的产出。那么这5大排行榜呢，它的特点都不一样，我们一个一个来说啊。那第一个呢是美国新闻周刊的世界大学排行榜，它有几个指标，其中呢一个指标呢是论文引用是40%，第二学术声誉25%。美国新闻周刊是唯一可以让美国的这些校长互相来评论学术声誉的，而不是让阿3阿4去评论。然后论文发表量15%，再有国际合作的论文数是10%。还有论文影响力10%，所以它主要呢是看论文还有学校的声誉度。第2张榜单《泰晤士时报》世界大学排名，那么在这里面呢，它有30%看这个学校的学术声誉，30%看学校的教学环境，30%看学校的论文影响力，然后呢有2.5%呢看国际教师的比例，2.5%看国际合作论文的占比，2.5%看国际学生的比例。还有2.5%看研究的收入，所以在这个榜单里面呢，有5%的比重是国际学生和国际教师，这是英国的排名的一个特点。好，再有一张榜单呢，叫 QS 世界大学排名，
在这个排名当中呢，40%是学术声誉，20%是师生比，20%论文引用，10%是就业雇主的声誉，5%国际教师比例，5%国际学生的比例。QS 这张榜单呢是在中国市场做的最好的，但是这张榜单呢有几个非常大的致命的缺陷。第一个缺陷呢，它的学术声誉40%和就业雇主声誉10%，全是依靠去发了10几万张非记名的问卷。那这些问卷呢，很多都是学校去组织来放水啊。在前几年呢，日本就有一个学校的校长因为组织问卷而产生丑闻，所以 QS 排名的人为操作性非常高。第二，最不合理的就是它的国际教师比例占5%，国际学生比例占5%。你说国际教师嘛，说明呢你这个学校能够从海外吸引教授，这个还算是跟你学校好坏有关。但是呢，国际学生比例占5%，这个呢就有点太离谱了。这个是因为呢，在英国的学校呢，它的国际学生比例都是超高的。在网上我找到有一家叫4项研究所，他们出了数据，我觉得非常有参考意义。它这里有一个留学生占比的学校的名单，我念一下。一个呢是伦敦政治经济学院，国际学生占比72%；第二，瑞士联邦理工学院，国际学生占比62%；第三，帝国理工学院，英国的，国际学生占比59%；第四，英国伦敦大学学院，国际学生占比57%；然后是墨尔本大学，澳大利亚的，国际学生占比50%；英国的伦敦大学国王学院，国际学生占比49%。那么在中国的这些学校呢，比如说北大占19%，清华占13%，上海交大占10%，中国科技大占5%。那这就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了，就是你国际学生占比是不是说明你这个学校就好，还是说你这个学校就是愿意去赚国际学生的钱？你显然你一个学校，比如帝国理工学院有国际学生是59%，那我并不能说明这个学校就比哈佛大学国际学生只有8%的这样的学校，它的教学质量要更好。第二，就是英国的 QS 排名和泰晤士时报排名把国际学生占比提到这么高，其实错误地指导了中国的高校改革。因为中国教育改革它有一个目标吧，就是看这个学校在全球的排名。那既然你英国这2个排行榜做的市场声势很大，所以呢他就看这个排名，所以呢才会出现呢中国的非常多的大学呢去各个地方啊去招什么海外学生啊，招非洲学生啊。所以呢，最近比如南京大学就公开来说呢，我要退出这个排行榜，就是因为呢，他们并不认同国际学生多就能够提高大学的水平，对吧？那你如果有中国的这种南京大学和人民大学这样的非常有力的、这样非常有声望的大学来抵制留学生占比的这个排名的因素呢，那以后可能在这个因素呢 ，QS 要不然就要改变，要不然就会逐渐得不到重视。那我们刚才说到中国的很多大学呢，它是不喜欢用国际学生人数的比例来作为它的学校排名的主要指标的。那它用什么呢？那么它还是要看你这个学校的成就。所以呢，在这里呢，就又有一张排名是非常重要的，就是俗称叫上海排名。那上海排名呢，也叫世界大学学术排名，也叫软科世界大学排名。那这个排名的指标就非常简单粗暴，我给大家讲一下，但是很有道理啊。一个占20%的是自然杂志和科学杂志发表的论文数，你就这2个杂志发表论文算数。再有是 SCIE 和 SSCI 收录的论文数目占20%，这也是最高的收录级别的，占20%。再有20%是论文高引用学者数，对吧？你这个学者做得好，你被引用的数目高，你才能算数，就是你这个学校有多少牛教授，说白了。再有20%是获奖的教师的数目，10%获奖的校友数目。而且这个获奖啊是很有意思，它只算行当里的最重要的奖，比如说呢，诺贝尔奖，数学的叫菲尔德奖，也是就数学界的诺贝尔奖，然后计算机界的图灵奖，别的奖不算。再有是师均学术表现，就是平均每一个老师发布的学术的成就，那你老师发布学术的论文多，说明这个学校的教师牛嘛。所以上海排名呢，它就是非常简单粗暴，而且也非常巧妙的来拒绝了人为操纵。而且上海排名呢，它是完全不去管学校要数据的，它所有的数据都是公开的渠道来取得的。
那么你说南京大学退出一些排名，但是他不会说我退出上海排名，因为我排的时候我根本没需要你的许可。好，那还有第5个排名呢，是一个最年轻的一个排名，这个排名呢只发布了12年，叫 CWU2，是世界大学排名中心排名，也叫中东排名。这个排名呢，它是借鉴了 QS 排名和上海排名的优点来做的。比如说呢，它没有像 QS 排名那样去50%依靠问卷 ，CWU2 排名是不需要任何问卷的。另外呢，它也不像上海排名那样呢，只看最高成就，它是看7项指标。具体什么指标呢？第一是教育，它是基于大学校友的学术成就，并且呢，相对于大学的规模来衡量。就是说，你这个大学产生的校友有什么样的成就，这占25%。那这个是很好的。比如说，你说清华好、北大好，但是你的校友是不是都很成功啊？第二呢是就业能力，就业能力呢，它也是基于大学的有专业成就的校友，并且呢，以校友在大公司担任最高职位的数相对于大学规模的这个数目来衡量，这个是占25%。所以这2个呢，都是注重校友的成就，就是你教育出来学生的成就。第3是教职员工，以获得著名学术荣誉的教职员工人数来衡量，这是占10%，这有点像上海排名只看大奖。第4是研究，总共占了40%。你作为国际级别的大学呢，你的研究要强。第1是研究产出，你研究的论文总数；第2是高质量的出版物，就是发表在顶级期刊上的论文数量；第3影响力，就是发表在高影响力期刊上的论文数量；第4是引用次数，就是你写的论文是垃圾啊，还是经常被人引用啊，这各占10%。所以在世界大学排名中心的排名呢，我认为呢，在所有排名里面是一个相对于最科学的排名的方法。好，那这5大排行榜它具体是谁怎么排的说过了。那下一个视频呢，我就要来讲在5大排行榜里面全都上榜进入世界前50的18所美国大学。简单说一下，哈佛大学、麻省理工、斯坦福、加州理工、普林斯顿、芝加哥大学、哥伦比亚、加大伯克利、耶鲁、宾大、约翰霍普金斯、康奈尔、密歇根安娜堡、UCLA、加大旧金山、西北大学、纽约大学和杜克大学。下一个视频我们来具体来讲这18个大学，而且我教你一个方法，怎么能把这18个大学给记下来或者背下来。因为呢，这些学校确实呢是你在美国留学的过程中，你可以逐步提高能够进入的这样的目标。好，那评估学校好坏的标准有5大排行榜，还有 AAU 成员，还有建校时间、校基金这些指标和工具，今天就讲到这儿。希望这个思路呢，对你的选校、对你的升学都有所帮助。好，那如果呢你在留学美国中需要规划、需要指导、需要升学、转学、学术辅导、就业规划方面的任何帮助，都可以来找后人教育，我们来帮助学生呢发掘潜能，走向优秀。好，那最后感谢大家观看、关注、点赞和转发，我们下次再见。